我是小叮当，有小可爱想看我泥架子中所有的假水大混泥，让我看看有多少哈。对了，你们想看的粉色大混泥我已经在准备中喽。假水好像没多少呀，这里藏了两瓶 real， 两大桶的奶茶，那就来一桶吧。小熊熊抱抱奶，这里还有两大桶超仙气的假水，上我丁家祖传的大脸盘，先来一个小熊熊，毕竟这里它最可爱。好水润，但是不会粘手。冰冰凉，好舒服呀！这样看好像固态牛奶，有没有？会，再来一次，在盆里搭帐篷好难呀！再来一大桶奶茶，玩着是挺过瘾，但是太难倒出来了。果真大份你玩起来最过瘾。再来两瓶 real， 今天这六瓶假水其实有五种质感，除了现在倒的这两瓶 real 是一样的，其他几个每个质感都不同，也不知道这五种质感的假水混合起来会是啥样。再来一个梦幻的橙汁假水，一点味道都没有，如果是香香的橙汁味就完美了。在瓶子里看着质感不错，实际上就是一瓶脆果冻，一掐就断了。最后一瓶是我最爱的星空梦幻假水，让我先玩一会儿。这么一大盆的假水太过瘾了，我咋感觉还是奶茶泥最强大呢？随便翻了几下，到处都是奶茶泥，这也太难混合了吧！感觉这些假水混合在一起变得更硬了，完全不会融合。捏一捏看看是啥样。哎呦我的天，我好像做出了一盆豆腐脑。妈呀，明明每一瓶假水都那么好看，没想到混合后竟成了豆腐脑。我这是亏了还是赚了？